哇，你们看，这是一颗好香的苹果哦。哎，那这是谁呢？是一只好可爱的毛毛虫。现在我们要来玩毛毛虫吃苹果的游戏咯。豆豆，你准备好了吗？好，我们要开始咯。红苹果里有绿毛毛虫，好好吃哦。绿苹果里有红毛毛虫，都吃光咯。绿毛毛虫，红毛毛虫，两个变成好朋友。你好，你好。我们刚刚吃了红苹果和绿苹果，现在我们要来吃大苹果和小苹果。你们看，豆豆摘了一个好大的苹果，还有只小毛毛虫要来吃咯。好，大苹果里有小毛毛虫，好好吃哦。小苹果里有大毛毛虫，都吃光了。小毛毛虫，大毛毛虫，两个变成好朋友。嗨，大毛毛虫，我是小毛毛虫，我们一起出去玩吧。